给大家分享一下如何在公众场合、公开场合打哈欠、打喷嚏和咳嗽。一般情况呢，原则上无论是打哈欠、打喷嚏、咳嗽，不能对着人。有的时候呢，有些人会捂住这个，这是不对的，或者两个手捂着打喷嚏或者咳嗽，那更是不对的，因为这个缝里面喷得更远嘛。然后呢，打哈欠呢，一定要用手捂住嘴巴，最好是能够转开一点，不要面对着别人，这是第一。第二，打喷嚏和咳嗽，那我看到很多美国人呢，其实我觉得有文明的美国人，他们是这样打喷嚏，这个打喷嚏，咳嗽，有些时候呢也会这样，反正不能够对着人，一定是对着侧面。甚至那天李尔同学跟我分享，他说有些美国人是打喷嚏是把它咽回去的我倒觉得这个我不太主张这样，因为打喷嚏要咽回去，我受不了，我自己受不了，所以有些时候我打喷嚏的时候会走到旁边，看着这个光亮，就是比如看太阳，它就会打得更顺畅。其实打喷嚏是个很爽的事情，你只要避开公开场合，你想怎么打怎么打。像我在家里打喷嚏，我一般是嚎叫的打的，就是让自己把那个像情绪或者什么的，把它宣泄出来。OK， 这是我爹教我的，不是我爹教我爹就那么干的，所以呢，我也就这么干了。估计我的儿子也会这么干，这也是一种传承，这也是一种传承，这是一种永恒。Thank you。